我们补充一下这个云端一点哈，大部分其实我会发现很多人大部分都没有把右手边这里打开，弄嫌定位有哦，弄一个叉叉，要不要？我是平常都会打开啦，那叉在哪里？就是上面这个，如果你没有打开的，你从这边它可以再显示出来。为什么会特别介绍这个哈？因为你看我们检视的方法。如果你是有的人喜欢这一种的，有没有？资料少的时候，这一种是因为有预览嘛，所以比较方便。可是如果资料多，你可以用清单式的，这样是看档名比较快。好，各有优缺。但是呢，我们来看一个，比如说我们虽然云端一点方便，但是呢，有些时候你传上去还是忘记放在哪里啊，对不对？如果你是最近刚传的，你可以来这边，有没有一个叫做近期存取？你可以按一下，你就知道哦。原来我刚刚有没有在这里？往上，往上。哎，本周稍早，在这里有没有都在这边？好，那当然你还是可以做排序啦哈。你可以再往，哎，应该往上应该还有吧。好，那重点来了，我如果哎，我找到的这一张是我要的，可是我怎么知道它放在哪一个资料夹，哪一个位置？有没有？我这样一打开，看到的是什么？看到的是档案的内容，对吧？可是我想要找的不是啊，我是想要知道，哎，这个我到底放在哪里？那这个时候呢，你可以按右键，我也不反对了哈。有没有一个寻找？这是一种方法，但是通常我会把这里打开，因为打开之后呢，这里有两个，有没有两个页签？一个是详细资料，一个是活动。你到详细资料这边，你就知道哦，原来我放在这里，有没有？结果这不是我上传的，这别人，因为我有一个测试的，别人传上来的。好，那我只要在这边点一下，有没有就进到那个资料夹了？你看有没有进到这个资料夹了？这样你了解吗？所以平常如果你萤幕够大的话，我是蛮鼓励你可以把右边打开的啦。好，右边这个打开，好，你就可以知道说，哎，我是放在哪边，那什么时候有修改过？那第二个呢，如果是活动这个部分，就是如果你什么时候有改过，有没有本周稍早有看到了吧？活动就是说，哎，针对这个资料夹或这个档案，它有做过的一些什么活动的记录，所以我们就会看得比较清楚。啊，你知道，因为有时候你跟别人共用了，我也可以知道别人做过什么事情，这样子我可以透过这个所谓的资讯这边去看到，这样可以吗？好，这样应该就比较清楚一点。